可怜的小绿龙，多么孤单！我一直在找你们的守护巨龙，你亲爱的妈妈。所以说，你得带路。什么？你想做什么？我知道你们隐瞒的秘密，那棵新生的世界树藏在那个翡翠梦境，而你要带着我过去那里。我再不会背叛同胞。让我说清楚点，我会宰掉碍事的家伙，杀光挡路的飞龙，然后拿到那棵大树的力量，想救他们，就让我进去。你冷静一点，兄弟，我们要解除泰坦加在这世界的枷锁，不是夺走这些后代的未来，重蹈他们的覆辙。我只是想给这小鬼机会加入我们的誓言，这样我就不必上演一场残忍却畅快的大屠杀。贝拉塔，贝拉塔。别忘记我们奋斗的目标。随便你，我会自己想办法进去他们宝贵的梦境，把里面孕育的那股力量占为己有。我剑无虚发，交给我吧，我会在卢恩丹等你，尽快过来，低调点。很好，挡住桥梁的火焰熄灭了。等你下令，月女神省。看到桥附近的那朵花了吗？我们靠近一点看。那些德鲁伊并没有摧毁这里的植物，他们是给植物施加燃烧魔法。我们要把这朵花和其他样本带回去给守护巨龙。你准备好就跟我说。我剑无虚发，交给我吧。八戒还要赶上了。你难道不怕我们忘记原本的目标吗？胡说，我们胜券在握，有了新盟友，我们只会变得更强大。只要他们继续争吵，我们待在这里应该……别烦恼了，跟我来，我有东西要给你看。看哪，姐妹，我们新盟友的燃烧之力。你对这个生物做了什么？我用生命烈焰灌注了它，我们也会把这股烈焰灌注到他们珍贵世界之树的核心。
伊瑞迪科隆是要我们剥夺守护巨龙的赠礼，不是要我们变出什么邪恶的怪物。伊瑞迪科隆已经不在了，况且是他让我重获自由的，也是他请求我喝下暗影烈焰的。他知道要赢下这场战争该怎么做。我们一起反抗，要从泰坦手中解放这世界，这就是我作战方式，这就是我想要的胜利。如果你的理想要束缚我们，那我们如何取得胜利？确实，那我们就这么办。那些德鲁伊在这里开启了传送门，我们不能从原路回去。我会挡下从门里出来的东西，快解决那个守卫者，然后我们就离开。凡事小心，所以菲拉卡集中火力攻击雍亚拉平原是有原因的。我去找……等等，突然有股寒意，你感觉到了吗？守护巨龙啊，他来了！守卫，前往下方的断崖！勇士，请跟我们过来，做好战斗准备。我会找到亚历史卓沙，你阻止不了我。洪荒化身，快滚！这里不欢迎你。我有些话要跟亚历史卓沙说，全部给我退下。我的部下会保护这里。我要当面和你们的龙后说话。那就说吧。你一定知道我的兄弟在寻找着什么。通往翡翠梦境的每一个传送门都受到严密的保护。他在找的不是传送门。有了烈焰德鲁伊的协助之后，菲拉卡会撕开一条道路，并带领他的部队前往世界之树。他的部队？他们不会成功，这棵世界之树绝不会被烧毁。烧毁？他是来夺走树的，他想要把树中那纯净的心扭曲成他现在的样子，残忍，燃烧着无尽的恶意，并被暗影笼罩。我不能和他同一阵线，他再也不是我的兄弟了。维兰诺斯，就你所知，去做你该做的。亚历史卓沙，再会了。加入我们？我为什么要加入？因为你守护着这个世界，而且你不想要世界被烧毁。拜托，先听我说。我让你失望过，我也让族人们失望过。没错，你的确是。但是我再也不会让他们失望了。维莱诺斯，加入我们，为了所有龙族。我侍奉守护巨龙。守卫，回到岗位上。
始终心存希望。